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古，欢迎来到今天的玩具开箱。那今天呢，要为各位开箱的是来自维塔国小维塔工作室旗下的 Mini Epic 系列，也就是史诗模型系列的2只模型。那一只呢是魔鬼克星里面的史莱姆，那另外一只呢是魔戒里面的白袍甘道夫。那这2部呢都是我很喜欢的电影。那这个牌子呢在台湾应该是没有代理，那我是在网拍上用代购的方式入手的，到中间差不多也等了快1年。那这2只呢都是不可动的模型，那也是我比较少入手的类型。那我大部分是买可动人偶嘛，那不可动呢就意味着在涂装与造型上呢，在这个1000元左右级别的价位上要有更好的表现。那究竟如何呢？那我们就来开始吧。好，那我们先来开，不是这个是想说画面里面要有放一个盆栽比较好看，那因为我没有盆栽，就用这个代替。好，那我把它放这边。那我们先来开甘道夫这一盒，外面是一个橱窗式的设计，然后这边就有写这个 Mini Epic 系列，也就是迷你史诗。橱窗是可以很清楚的看到里面的模型，然后它的上面呢就有这个盒绘，我觉得这个盒绘超级好看，就跟它的模型是一模一样的。然后侧面、背面呢就是有它魔戒其他角色，然后它都是有经过这个卡通风格的统一的卡通风格的处理，然后我觉得它这个风格都超级好看。好，那我们就先来把它打开吧。它是从上面开。好，那其实这个之前我都开过啦，然后只是先还原让大家看一下它开箱的样子。那它里面呢还有这2个东西。再不错是有一个立板，它可以站在上面。不过其实这一只呢，感觉它不用这个板子，其实也能站。然后还有一个，这个是他们里面团队的一个说明书，那里面呢就有他们这个系列其他产品的一些图，还不错，我都做得蛮精致的。然后我后来打开才发现，这个甘道夫其实它有一个一般的版本，就是我买的，然后跟这个就是抽这个烟斗的版本。背面是这样，它出超级多角色，然后有非常多的电影，对吧？那有兴趣的话，我下面也会放网站的连结，大家都可以去看。好，那本体呢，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我觉得它的造型呢，就是它的强项做得非常的棒，然后它的卡通化风格我觉得很好看，就它演员有这个大大的鼻子，做得很好，对。然后背面大概是这样子。那比较可惜的是，我觉得它的涂装有一点点素，因为像它这个衣服的皱褶，应该可以再上一些阴影。这个法杖它里面，它这个应该要是镂空的，但是它没有做镂空，有一点点小可惜。但因为考量到它是1000元级别的一个模型，我觉得这样子就已经非常优秀了。然后再来是魔鬼克星里面的史莱姆这一款我超级喜欢的，我其实是最先看到这一款，然后才看到甘道夫，然后就一起入手。然后这个它很早就出了，你看它的编号是1。好，那一样看一下它的盒绘，看这个图超棒的。好，然后侧面跟背面，那除了史莱姆之外，它也有出男主角，然后跟他的伙伴。好，我们就打开吧。它的开的方式都是一样的。这样拉开，它就在里面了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塑料膜拆掉。好，那这一个就是史莱姆，它是正在漂浮在空中的状态，然后吃着这个意大利面。然后我觉得这一支的光泽，做得很好，然后这个动态设计很棒，就是漂浮在空中。那因为它本身就是这种湿湿黏黏的一个质感，然后它刚好下面就是用这个，它很像这个透明笔替半透明的材质，让它好像漂浮在空中。然后下面一样是有这个意大利面，然后跟旁边有这个意大利面的这一个碗。哦，然后它的牙齿都是有泛黄的，这个真的做得很好。这跟刚刚甘道夫比就比较奇怪了，我觉得它的涂装比较优秀，可是它其实是早于甘道夫之前出的。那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觉得这个涂装做得比较好。也有一个可能是它的特征是比较好发挥的，然后旁边的这一个赘肉啊，表现的这个皱褶也都还不错。然后像它这个，我觉得就有上阴影，虽然说它上的不是说特别的明显，但我觉得有这种点到为止就不错了。因为刚才甘道夫那一款是感觉是比较没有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甘道夫跟史莱姆放在一起的比较的话，大概是这个样子。
他们的高度大概都是在甘道夫这款，如果我算它的头的话，大概是17公分。史莱姆这个也差不多是17，这一个是6寸15公分的，就是 Marvel Legends 的 What If 里面的僵尸美国队长，对吧？它的比较大概是这样子。这个是柯博文，这个大概也是差不多16公分左右，它的比较大概是这个样子。那开箱的这2款呢，我尤其非常推荐就是史莱姆这一款，它的涂装跟造型上表现还是非常的优秀。那甘道夫呢，造型很棒，不过就是上色有点素。如果你有一些上色的能力的话，我觉得加一些阴影或者是上一些墨线的话，应该会很不错。但如果你很喜欢甘道夫的话，因为我觉得它的模型也出不多啦，所以我觉得也是可以买的。那这2只在他们就是1000元左右的级别上的，他们的品质都是 OK 的。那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这个不同时代的2部经典电影？那魔鬼克星呢，前阵子有续作嘛？那我还没看，应该要找时间来看一下。那魔戒呢，它后续也有一个影集，对吧？那我也是非常的期待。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一次开箱啦。那如果你有任何的想法或者是讨论呢，都欢迎在下面留言。那我是阿古，我们就下课影片见喽，拜拜。